屏幕前各位小姑娘、小小，欢迎回到玩物会。今天呢，与大家一同来分享是潮玩类型产品大空物种古兽墩墩、猛犸象黑石。那这一次呢，非常感谢一下古娜拉黑暗之神给我抢购的这款，因为我前两天确实是没想到，但是没想到我对象在那个时间段居然帮我抢上了，所以再次非常感谢，谢谢您嘞。不用谢，大圣。那这个模具啊，不用多说啊，其实是古兽墩墩第一弹的一个普通盘，作为一个黑色重图。之前呢也跟他分享过重图限定的黑色星星，我对那款的评价就是非常高。本身呢这个黑色呢确实是在一些细节上面层次感做的会很强。包装盒方面呢，大空的限定呢都是黑色的，黑色确实是更上档次一些。那这一次限定呢，它的名字叫做黑石猛犸象，老三样呢，简单给各位看一下，一张信用卡材质的人物卡，一张明信片，后面呢是实物的宣传照啊，这个黑石拍的确实是帅，然后宣传卡册，在产品的后面呢，有它限定200枚的一个卡号，这个卡号呢就不给大家来做一个展示了，还有一个专属的纪念币，可以看到猛犸象黑石，这个是金属的，反过来古兽墩墩01款的限定。好，之前在做猛犸的时候，我的评价就很高。那这一次的猛犸象呢，我觉得实物的一个颜色呢更加吸引我。本身呢，我对整个产品的黑金配色呢就有非常非常的喜欢，因为我个人也是对黑金色有着极高的喜爱程度。而这次猛犸呢，恰巧是符合了我对黑金色的一个特征。然后呢，这一撮红色呢也确实是很戳我，毕竟红色也是我一个非常主喜爱的一个颜色。所以呢，这三款色系呢组成了整体的猛犸配色，我觉得是非常好看的。牙齿部分呢，这一次是做了这种旧化的渐变，由深色渐变成红色，然后这种红色的这个自然过渡呢非常非常的好看。而这一次的限定品，它是有一个单独的金属外露的表皮处理，这一点呢和之前的黑猩猩一样，就是附带了一个常规款，附带了一个金属外露的表皮款。前两天做第三弹的时候，我已经说了，他家现在在金属色的处理方面很细致，整个的一个造型呢刻画很好。我们拉近来看，毛发和金属的一个过渡呢做的是很自然，而且没有这种溢漆漏漆的一个现象，包括牙齿部分都做了这种微破损的细节，牙齿里面的刻画呢也呈现的是非常到位的。我们再来展示一下它正常内构的一个细节，与以往的产品呢是一样的，整个的金属色的做旧呢和整个的涂装呢都做的是十分适配的。常规款的面雕呢也是给大家来做一个展示，整体呢黑色属性呢也是做得非常好。模具本身来说呢，黑色要相比较于其他颜色呢，在纹路细节上的一个呈现呢会做得更加的深邃一点，所以呢本身我不说这个地方可以开合的话，你是看不出来这个地方是有缝隙的，这一点的缝隙隐藏处理的非常好。然后再者呢，就是象牙的这种自然的旧化渐变呢处理很好。毛皮本身呢不用多说，大量的这种干扫和毛发的旧化细节。那这一撮呆毛红色的地方呢确实也挺醒目的，正好顶端和牙齿部分呢做出了一些交相辉映，然后底部的地台呢也单独突出了这一次黑石猛犸象这种黑红的一个气质啊，确实是很好看。底部的底座部分呢也是金属色的涂装，依旧是如此优秀啊。所以说之前觉得闪灵是今年 WF 一款非常棒的限定，我觉得为时有点过早，这一款呢也可以跟闪灵排入今年我最满意的限定产品之一。那今天视频啊我们就简单做到这儿，感谢各位的一个收看，我们下期再见了，拜拜拜拜。